谢谢你，这一瞬的永恒，我已永藏心底。龙王大人，你怎么来了？你又为何来此？我来捡些落花，给小姐装饰新房。她应该会喜欢。你喜欢这落花？一树红雨，漫天余香，我觉得很美，很美。这落花与萤火虫一般，都是转瞬即逝之物，不值得留恋。是龙王大人。我看檄文上，凡大婚之日，新人皆穿红色喜服，可是如此？在人间，红色是美和喜庆的象征。新人在大婚之日穿红色喜服，是为讨个好彩头。好看吗？好看。这应该是龙王大人跟小姐。或许是因为活了太久，尘世间的许多事，对于我来说都犹如绯红，有时一辈子只是一瞬，但有时一瞬却是永恒。谢谢你，这一瞬的永恒，我已永藏心底。此地风凉，别待太久。